东方世界众生啊，依佛因缘深厚啊，那法团同通缘殊胜啊，离根令我深妙法，也就是要甲大家人分享咱经段的文啊，就是佛的护光。照东方万八千，这个万八千的世界都真多了吼。那意思就是啊，真长，滴咧呢，安尼真长落来，欢喜是真快。佛世间的护光，一旦他照耀，遮尼真宽，遮尼真宽。这么这么深，这么透彻，这是表达佛陀乃是宇宙大觉者，他的觉悟性真大。但是啊，这光芒啊所照耀的是向于东方，常常讲日头出啊，是从东方起；光明一出呢，嘛是最接近呐。所以咱六地人间的众生，最接近佛陀的光芒智慧啊，因为人人心中嘛是有一面无限量的。讲，虽然过去定人讲心境，心境，人人都有一片呢清净无染的心境。看看，咱这面心境哪会当清净啦？自然呢，迄、那个根、甲、佛的心根来相应啊。迄、那个会中，人人已经心境已经七光啊啦，甲迄个无明、黑暗的污垢，拢总甲清除掉啊！绵绵的心境都已经发亮啦。佛陀呢，好光啊一出来，那都亲像讲太阳的光。无论你偌多会行，只会向着太阳呢。那迄、那个行会反射会光，迄光嘛是无量啊。迄、那个光呢，嘛会当头照下真远啊。只要这面镜甲这太阳相应，它就会当照真远。哦，会记得呢，有过了。一群的登山者，在登山的中间啊，发生了山难，直升机在空中，在这山区一直在咧找，到底救救的人在倒位啊？这中间啊，登山者呢有炸到迄个镜，所以呢，伊就用。辛苦憋一个小小的镜呢，安尼照着太阳的光啊，啊，向飞机这个直升机方向，安尼该照去。直升机看到迄个闪闪的光啊，吹到这个光啊，去救人。真的，有过了安尼的新闻呐，国有啊。镜面啊，一点一点贴啊，经过了呢，再磨啊，点点，这个镜会放大，放大的镜，伊会当看镜下面微细的物件。经过了处理的镜，较粗的就是放大镜，那骨较微细呢，叫做显微镜。有一回啊。我去伫个台北，那去看迄个研究室啊，
的内底，有设备真侪高科技的物件。迄、那个中间，因伫咧做细菌研究啊，啊，都和我讲哦，探头看卖咧，透过迄个显微镜啦，安尼解看，看了后，我就讲哦，细菌会当亲像安尼的多样分布得遐尼水啊，对啊，人体啊，细胞内底呢有各种无同多样。细菌分布，好、哦，我都讲啊，这亲像一个世界共款呐，对哇、啊？在咱的身躯小乾坤的内底，有偌呢正多呢，无同的微细菌呐、啊，这都是有伊的世界，一个细胞有一个伊的世界伫咧。所以讲起来，咱人人啊，那会当，把咱的这个心根切好伊清气，咱的这面镜呢，那会当同我甲佛的心汇合起来，咱就会当看透脱了真多的世界哦。何况讲佛陀啊，未干所放出的火光啊，咱那会当心。真正的静，用一个静寂清净，真静、真清、真明，来汇合佛微间的火光，那就亲像这个小镜甲太阳安尼汇合起来共款啦。所以咱东方啊，就是人间呐、啊，一世界。的众生，依佛的因缘真深厚，佛是为人间来成佛的，佛是为人间所修行，现上修行，以身作则，互人看，伊也有一对的父母，伊出世的时也是有小孩童的时代。同款安尼的大汉，同款看人间的世界，有生老病死，安尼的感觉，体会到人生的矛盾，人生的无常，人生的苦难，所以起到这点心啊，他修行去了，真的是人间的过程。佛陀呢是思想，显示这个修行过程的形象，互咱看，这叫做心教啊。咱若会当体会佛陀，本来是无生无灭啊，那有搁在生，甲一直开始呢，看到人间相起动念啊。去修行、生活，然后呢，四十多年的说法啦，八十岁入灭，这段的人生，无不都是伫咧教育啦，用伊的这个形态啊，来教育众生，甲众生是遮尔接近，咱人人。甲佛的这个生活拢足接近的啊，所以呢，既然这么接近佛啊，佛会当成佛，咱嘛是同款会当成佛啊。这个生活方式都是这么接近啊，其实呢，咱的本性甲佛搁较接近，其实呢，咱就是有脱离去。一念的无明啊，污染众生，就亲像病菌。一点啊的病菌，伊不断复制、复制、复制，甲变成了呢，这个病菌啊，伫人的这个体内啊，种种的病发生啦、啊。同款的道理，咱的心嘛是安尼啊，就是呢。一念的无明，不断复制，
复制的呢，咱的心啊，无明黑暗啊，所以呢，这做了真多呢，烦恼就亲像病菌制造真多，一只毒吼，同款的意思。所以讲起来，佛陀来人间，莫非啊，就是要现象跟咱讲，咱有甲伊遮尼接近呢？那不管是生活中的接近，也够心灵的接近呐、啊。来到佛法会时，那这个功，人人的这个心啊，集中落来，坐落来，这个中间，应该呢，佛心众生心汇合起来啦。这是偌尼正有缘呐、啊。所以呢，东方世界众生啊，依佛因缘，实在是真深真高啊！佛陀的慈悲，就是为人间来哦。所以呢，在这中间，就是在要传法的时啦。佛陀要甲伊这个本怀吼，从伊的佛心啊，所保护着这个法啊。现在呢，完全拢要释放出去，这就是法团，也就是团法吼。所以有缘的众生，那就是真殊胜咯吼。所以啊，离观呐，领悟深妙法，当地这个道场的内底啊，那是离观的人，他的体悟啊，更接近。更体会愈深愈妙的法吼，所以讲迄个道场内底嘛，也阁有根基不同的人，所以佛陀啊，伫这中间啊，现身变相吼，那放一个微干火光，所以下面呢就讲啊，以处世界真见彼陀六。是众生，又见彼陀啊，现在诸佛及闻诸佛啊，所说经法哦。再来，并见彼诸比丘、比丘尼、优婆塞、优婆夷，诸修行得道者。福建诸菩萨、摩诃萨，种种因缘啊，种种性格，各种种相貌，行菩萨道。福建诸佛般若波罗蜜，福建诸佛啊，般若波罗蜜，依佛舍利，起七波塔，一段文吼。念起来有较长一点啊，确实呢是一种连贯吼。那在佛陀的和尚讲的内底啦，大家人所看到的呢境界哦，从东方万八千世界非常的周遍呐，这个、中间呢啊、哦，不管是对阿弥陀佛的形象。或者是乌迦尼扎天的形象，地里呢真透天，怀呢真普遍，这个光啊，在这个会中的大众呢，拢总看得到啊，因为照到这个光，都只讲过，亲像心镜呢，甲太阳会合较远的所在，买闪光啊，所以讲咱这个。人人的心境愈明啊，就会愈光。有时阵古早人哦，那些厝内底暗暗啦，啊无电话的时哦，古
古早人嘛是真有智慧呢，都用一面镜吼，哇那呢照着太阳啊，甲一面镜给反射入去，同款暗的所在呢，嘛会变作光的啊，这呢就是自古以来啦，就是有这么正微妙的法吼，世间的物质啊，你若会晓用啊。会当用顶的真快真快，哈真长吼，咱拢总是用得到的。这就是咱的佛性，那是世间的种种物理呢的本性的咧吼。所以不管呢是物，定啦讲过去三理四相啊，一切呢都以无限量的道理哦。所以这些佛陀啊。伊伫这个中间现讲，予咱真见彼土哦，啊，甚至呢，一旦看到六气，这个六气的众生啊，有天，有修罗，有地界，有魔鬼，有畜生，甲人间界，这六气的众生啊，都是呢流转生死啊。就是归气的意思，气象的意思哈，那这就是六气。那在咱这个世界的众生啊，都是无离开这个六气哈，因为是凡夫啦，凡夫呢，伊所做的业，就是真多的忧虑业，那就是烦恼业，忧虑就是烦恼啦。忧虑业分为呢有三项，这三项啊，第一是作恶业者。气修罗，地界魔鬼畜生四恶气吼，六气啦，有三善道、三恶道。三善道呢，那就是天人修罗吼，那算是善道。修罗是有天福无天道。对啦吼，那虽然呐，伊足爱发脾气的，啊，一定呢，心的烦恼真多。不过呢，伊有布施呀，布施中有烦恼，这叫做修罗吼。那伊嘛该立定呢，伫苦乐参半中，所以啊，这三的善道，过来地界五鬼畜生，那叫做三恶。那就苦不堪了吼，所以呢，这叫做六气啦吼。那些做优劣业啊，都、就是伫这个六气的内底啦。啊，第二呢，就是做五界十善业，气人道及欲界诸天吼。那啊，三呢，就是做不动业。就是爱修优劣诸善定啊，气色界无色界诸天，这也个是优劣。哪怕呢，你修行修噶色界无色界，也个也未圆满呢吼。这呢，也个是伫这三界的内底，佛陀要爱咱呢，一旦当脱离三界啊。所以呢，这个天道啦，虽然是享乐者寿命长啦，不过呢，也不是咱学佛所要求的境界吼。再来呢，真见遇到六气众生吼，处处气众生啊，做何种因，起何种果。
果有生气数哈，有数气生轮回不息，这呢都唔是咱修行的目的啦。不过呢，咱会当伫人生啊听闻佛法啦，咱会当看到这个境界，因为佛法，咱的心啦甲佛的法啦会在一起，这个道理咱拢知，咱。好亲像伫心境咧透彻，安尼呢，就亲像咱看到了境界。除了这个人世界的境界以外，也阁有诸天的境界，阁有诸恶处的境界，咱拢从真透彻了解。那咱啊透彻了解，咱就知影方向要安怎去修行。各位菩萨啦、啊，学佛啦、啊，就是要学的呢。咱要安怎样会当通了脱？在这个三界之内啊，在这个六气的中间，种种的形态，咱也会当了解啦。不管是天人地狱五鬼畜生，或者是呢，在咱的人间界所看得到的物。看看地球万物啊，伊都生住坏空啊，吼，那伫咱的身体呢有生老病死，伫咱的心都有生住异灭，所以讲起来呢，这种生住坏空生老病死啊，或者是呢，生住异灭啊，等等啊，各位，无有一项微细的物件，唔是大道理。所以三理啦、四相啦，这些有相的物件，都伊个大道理的。最微细的细菌啦、啊。人目睭看不到，那物件看得出来，那个内底的道理嘛是真大。所以讲呢，希望人人，把咱这个最微细的智慧，爱深切了解。那安尼啦，那就是会当了解呢六气众生吼的道理啦吼。那希望人人爱时时。多用心嘛、啊。